我们在地球，我们有分不同维度的，那所有的投胎的地球人，大概是从不同的星际转生而来的。那像我们可能一开始大家知道，像有亚特兰蒂斯、列穆尼亚，那也有天狼星、昴宿星，还有天琴星，还有就是很多很多的一个星系这样子。Hello， 大家好，我是 Tommy。今天这一集要访问我的身心灵老师 Davis and 达威利，他们是 Soul Man。今天我们要聊的主题是关于外星人，我们总共会聊很多集，不管是佛学或是灵界、灵老相关的议题。那我们就开始今天这集的访谈吧。大家好，我是达威利。大家好，我是宝藏熊 Davis。两位刚刚有说你们的开头是 Soul Man， 可不可以介绍一下 Soul Man 这个 Soul Man 吗？我们有一个开头的 slogan。修行不必端庄，灵性人很搞笑。大家好，我们是 Soul Man， 我是达威利，我是宝藏熊。好，那 Soul Man 其实就是说，一个灵魂的队长。其实我们是一个双生火焰的一个灵魂组合。那这个过程其实也是一集哦，所以它很多。那 Soul Man 我觉得就是说，可能在灵性上，在灵魂上面，我们想要提供更多源头的知识，然后我们想要透过娱乐，然后就是开心、轻松、搞笑的方式去传讯，然后让大家知道说，其实灵性没有你想的这么的，好像是一定要很制约啊。然后我觉得我跟宝藏熊啊，就是在这个个性上面来讲的话，我们都是走这个路线的。对对对，因为我觉得太多的那个所谓的修行人或者是通灵人都过得好辛苦。对啊，对，但我自己不想要这样子。就是我 IG 人就知道我其实私底下就会尝试很多活动，包含跳舞啊，然后甚至去夜店跳舞，就跟一般的身心老师非常反差的，完全不一样，完全不一样。那我自己就是说，在身心灵圈已经10几年了，然后在几乎业界的证书也将近快50张了。那我觉得，其实，在身心来讲的话，其实是你越深入认识、连接自己，你会越把那些社会跟这个世界的一些框架，然后标签去把它撕掉，去成为一个真正的自己。这样，我想问一下那个 Tommy 啊，那时候怎么会想要访问我们Soul Man呢？其实我很好奇两位 Soul Man 开的所有的课程。因为我最好奇的是外星人相关的，我们这期就先聊外星人相关的。好，因为当时有看到两位，我来这边吴波这边做那个身体气推音疗的时候，两位老师有拿着那个水晶骸骨，然后拿着水晶骸骨直接可以连接不同维度的，不管是龙族或是11维度的高灵们，还有不同的外星人，然后还有一个课程是在教导那些外星人的分别以及如何连接。所以我就会很好奇，加上最近也不是最近，有一阵子的电影的揭秘日就是有录一集是关于那个外星人相关的资讯揭秘，然后刚好那天美国政府又揭开了关于 USO 的相关的资讯，所以就会很好奇外星人为什么是这个时间点，然后我们会跟外星人实际面对面吗？或者是相关的课程的了解这样子。好，那因为这个就是外星的这个课程是我写的这样子，那我自己是觉得外星人其实早就在地球很久了，一直都在。那就是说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你最近看那个电影揭秘日嘛，那我觉得外星的这个维度啊，跟我们不太一样，对，但是其实我觉得。美国的政府现在应该有仪器，是可以透过一些可能感测器，可以跟他们直接沟通。但你以为的那种外星人，就好像电影一样 ，ET 啊什么之类的，它是可以直接让你看到的。其实不是的，因为我们自己看那些外星人各方面，它跟那些高龄都是在不同的维度上面。那就像 David 常常会在天空上看到一些外星云，还有就是在阳明山有一些比较特别的一些景点，像雪士达山这些景点各方面，全世界都知道说，其实有一些星际的一个灵魂的印记。那我为什么想要特别提外星这件事情？其实我们都来自于外星，我们没有就是一开始就是在这个地球。对，那因为应该是说灵性圈有一个称号啦，就是说有叫星际种子。是，对，星际种子，我们要请 Davis 跟我们讲一下。好，星际种子，现在这个时代比较特别，就是正好在2000左右的这个时代，大家如果
大概是从因为我本身是1992出生的，如果是你是跟我同一个年代，就是1990后的，我们正好经历了一个很特别的一个时代，因为我们从无到有的这个电脑。就从大台变小台，然后再变智慧型手机，然后现在又出现了 AI， 这个是在30年短之内发生的事情。所以，其实这个时间点非常特别，是有很多的我们所谓的这些外星的灵魂，他们是很想要转世来地球来体验这件事情的发生的。对，那这个几率大概是好几兆分之一这样子，就非常多的星际种子其实想要来体验这个游戏。对，那现在讲到这边，可能大家会觉得又开始变得很玄幻，对，但确实是大家可以想一下，过去的这2000年的历史，就是几乎是没有发生这样的事情。但之前可能都是在战争，然后在抢夺你的土地等等，就是过得我觉得比较野蛮的生活。对，但这些短的30年，就发生了这么多的巨变。那它是一个非常特别的一件事情。然后如果大家有看其他的节目，像是这个老高他们有讲到一个叫奇异点这个东西 ，singularity， 就是接下来就是会有这个奇异点的发生，所以大家其实很想见证这件事情的。就像你去那个迪士尼或者是环球影城，你想要排队玩那个最刺激的游戏这种感觉。所以等于很多的外星人或者是很多的灵魂是想要来体验现在这个世界以及未来的地球，来这边体验。对，应该是说，其实我们在地球，我们有分不同维度的。那所有的投胎的地球人，大概是从不同的星际转生而来的。那像我们可能一开始大家知道，像有亚特兰提斯、列穆尼亚。那也有天狼星啊、昴宿星，还有天琴星，还有就是很多的一个星系这样子。那我跟 Davis 其实就是很早，就是我们的灵魂的连结是很深。就我看到他第一眼就觉得，这个人一定跟我能量有些连结。那时候我们其实有帮彼此做疗愈，然后有内观，就是我们从亚特兰提斯的那个时期，甚至是更早。那时候是有一个星际的文明，因为其实这个剧本，其实我觉得那是就是存在那个我们的一个平行宇宙，其实它正在连接着。虽然我们现在在地球，可是我们的另外一个平行时空的威力跟那个 Davis 其实也正在另外一个星际重合了。那时候的，就是我连接到的一个画面是。我把一颗很重要的水晶，亚特兰提斯的水晶，因为我是亚特兰提斯的那个祭司嘛，然后交给他。然后那时候我帮他做，就因为我们收讯息是有片段的，我就说赶快走，你赶快走。他叫我我就说不要停，然后他就叫我不要走。对，然后就是有一种分裂的画面，他就到了另外一个星系，然后我留着在那个时空，在那个星球。在亚特兰提斯继续守护我的家人，然后我把那颗最重要、存有那个能量跟记忆的水晶，我交给了他。对，是在无形界，不是在三维地球的水晶。不是在三维地球，所以当时的亚特兰提斯赶快走那个剧情，不是有肉体，也不是有飞船飞离开地球，是无形界的。他刚刚讲的这个时间点，其实在亚特兰提斯更之前的事情。对，就是这个亚特兰提斯可能是在这个星球爆炸之后又发生的事，就我们可能已经流浪好久，然后才又同时转世到亚特兰提斯这样子。因为宇宙没有时间的这种限制，所以不要就是用一个人类好像是，这个时间线是什么什么什么，因为那个东西是一个灵魂的一个就是说很光的一个印记这样子，所以说其实我就感受到它。这个部分，然后因为现在的一个应该是说我们的分身，我们现在都在地球，然后我看到他，我就有一种很想跟他连结，但又很痛苦的感觉。那个痛苦，明明我跟他在地球，就是我们刚认识，我们是好朋友啊，可是我一靠近他，就有种灵魂痛苦的感觉。那个痛苦感觉就好像是发生很多很大的事件，那因为那个是灵魂潜意识会给你的，然后后来我就去搜寻这个答案，就是原来我们有一个这样的星际的创伤。那时候分离了很久之后，他到了另外一个那个星系，然后呢，我持续还是在那个星系，所以其实在这个环节下，像那个 Davis 从小到大，他都有一种孤独感，就是没有人懂他。然后我从小到大，就是我从小就有一种打仗，所以我收集了很多那种权杖。我在灵性也开始买了世界各地的这种权杖，不管是东方元素、西方元素，我就觉得这就是我的东西。就代表说，可能我有真的有很强烈祭司的这种能量。
那这个东西在我们后来连结之后，他有一天就说：“我们是双生火焰。”我就吓到，我就哇，那真的是一个很大的任务。那你可能Tommy，你问我说，那你怎么判断你们是双生火焰，或者是大家听怎么判断双生火焰？因为双生火焰的几率太少了，它只有0.00015%，就是5万对好像只有1对是双生火焰在地球上，然后而且双火焰不是说2个人相认之后就有好事哦，没有，是另外一个挑战的开始。对，感觉到很多的对。那我自己讲，我们3个就是我们的共识性好了，就是我是那个，因为我们看你穿的服装，我是火，他是水，我就是狮子座的，然后我的八字就是火很多，大火之人，他就是一个大水之人，双鱼座。对，这是第一个共同点。第二个呢是。他曾经有去菩提迦耶，就是佛陀开悟成道那棵菩提树。哦，我在那个佛陀出生地兰比尼，对，那就刚好就是已经2个了。那第3个就是说，因为我们还是需要一些验证。那你可能会觉得说，那只是我自己觉得刚好这个共识。我那时候跟他连接之后，我跟菩萨宇宙法院，就是说，如果他真的是我的双生，我们开的课程立刻就会有人报名，因为我觉得我要实证这件事情。是。后来我们短短开课不到2个月吧，就连台湾海外都有，所以我后来就觉得说，他就是我的双生火焰。是。因为很多东西，我觉得它是一个很内在的。虽然我们这2-3个月，我有经历了大概2到3次，我想离开他，可是隔天就好了，那个就是一个幻象。其实因为双生就是他就是另外一个你不接受的自己，是对。然后有时候看他真的是很讨厌、很烦，很想放弃他，可是另外一块又舍不得，又连接着他，对，就又爱又恨。所以大家会觉得说，哇，你们双生火焰好幸福哦！没有，这真的是，如果你不是灵性老师，你真的会觉得这是一个超级痛苦的一个印记。对，那因为我们2个都有学灵性啦，所以我觉得我们是一个在内在有一些纠结的时候，我们会一起讨论，然后觉察，然后释放下，然后就是我们会发现，其实我们2个的起心动念只有一个，就是我们真心想要帮助这个地球的维度提升。哇，好大的宏愿欸，想要帮助这个地球。不贵这样子。对，因为那时候我看到画面是，我们后来都在各个星系死亡之后，我们回到了光的源头，然后因为你真的要投在地球当人类很难，那个可能是几十兆分之一。那你一定要带着宏愿啊，比如说那个佛陀，我们就可能跟释迦牟尼佛是有发一个愿，就是说我们希望弘法这样子，然后是用一个最轻松的方式。因为其实，在释迦牟尼佛2000多年前，他就跟那个魔王讲说，其实他要开始。就是魔王就开始挑衅那释迦牟尼佛，就是说他的弟子会传遍这些佛门啊，去那个很多的佛堂啊。他说未来我传法的弟子都不在这些佛堂里面。对，那因为可能就是 Davis 就他菩提迦耶这个故事也是很特别，你要不要讲一下 ？OK， 这件事情发生在2023年年底的时候，那时候其实刚接触佛法。大概1年多而已，然后是有一个也是因缘机会，一个朋友他就说，那时候因为疫情刚解封，所以他就说，有这个机会，他们私底下跟一个仁波切有连接，所以那我们有个私人的旅行团可以过去，然后去朝圣这些佛陀的圣地，对，然后他就邀请我去，因为这个是真的是可遇不可求，因为是私人也是仁波切亲自带我们去，然后我们接待的人员是寺庙当地的喇嘛这样子，是对，所以就是等于说我们的导游就是喇嘛哇的这种概念，对，然后。所以我们就去了这个灵鹫山，就是现在那个上面那个《般若蜜多心经》讲的那个地方，对，然后还有那个鹿野苑。这2个分别是鹿野苑是佛陀初转法，就是他第1次传法的地方；那灵鹫山就是他第2次传法，就是2转法轮的地方。然后再来就是菩提迦耶，就是那棵他开悟成道那棵菩提树。然后前面有个很大的一个叫正觉塔的一个地方，对。然后那时候在菩提迦耶的时候，因为我本身就会通讯嘛，然后我就看到这个佛陀，他就是出现在我画面里，然后他就跟我说，接下来我们就是要用白话文来传递正法这样子，然后我想说好，我知道，那应该不是我吧，然后我就默默的就离开，我没有把这件事放在心上。所以当时是
好像有一个画像，或是看出去看到佛陀跟你说这句话。我就是看到他坐在菩提树下面，然后我就很虔诚的礼拜他，他就跟我说了这些。然后因为我带我的那个水晶头骨去锚定那边的能量，所以他们一直都有跟他连接。然后这件事情我就回来就又继续忙我的这个气推音疗嘛，因为我本来就是做身体出来的。对，所以我刚开始认识 David 也是气推音疗认识的。对，因为我本身健身教练当了10几年，所以在这身体方面我是比较有专业技能的。对，然后 anyway 就是这件事我就没有一直去 push 他，然后直到今年就是我们因缘际会认识了一个水晶波老师，他叫 Jen，J-E-N-J-E-N Jen。对，然后因为他本身有那种灵感能力，然后他就来我工作室，我们就交流，我就给他的这个水晶头骨，他就说，他看到一个很有智慧的老人，然后也在一棵树下。对，然后我之后跟他说这棵去过菩提迦耶真，可是他就感应到，然后他说他跟我说了一些话，然后他说有很大量的讯息，他说他只有我能接收，然后我就想说那是什么讯息呢？然后我就在今年3月的时候，我就真的静下心来，真的好好的跟那颗水晶头骨连接，就真的锚定到了这个菩提迦耶那边的能量。是，对，然后我就知道了这一生的使命了。现在可以公布吗？还是可以啊，就是我就是要当年他讲的用白话文来传递正法这件事情。所以等于 David 老师要接下这个任务，做这个白话文。应该说这个本来是我在转世前就已经跟他们发的愿，要来做这件事情。对，只是之前我就是还在玩乐人间这样子。今天不要讲外星人，就讲到佛法。我想说讲外星人。我觉得其实万法归一，所以我们2个就是现在收面嘛，就是一个双老师，那他可能就讲的是比较佛陀白话文宇宙的法则，那我讲的可能是星际跟灵体有关系。对，那其实星际来讲的话，我的课程很特别，就是说你会去了解到各个星系、各个维度的外星人有哪些，因为外面很少是在教。对啊，对，然后可能是还有就是说，可能我们会去连接到你有什么样的星际的创伤。像我跟他就是有一个很深的星际创伤，是我们已经当了那么多年的身心老师，怎么会有一种纠结？就我跟他到底是怎么回事？但每一次的灵魂的相遇，其实都会让你更加的去连接到自己。所以我觉得是很感谢像 David 还有我啦，就是我们在这个过程中可能有质疑，然后我们有怀疑。但是我们其实身心老师也会怀疑，会质疑很多。我以为上面的讯息收下来就我们有高我跟小我嘛。哦，对，那因为突然收到那个讯息，我突然收到那个佛陀要叫我跟 David 帮他，我想说 why？ 我那时候只是觉得 why？ 然后我那时候，因为那个东西其实是灵魂的连接，你切不掉的。因为我那时候想我一个人过得这么轻松、开心、快乐，然后他现在就是好像要接一个这么大的任务，所以那时候我好纠结，因为这位佛头发愿很大。我那时候一个人跑去一个基隆的海边，我就说好啊，佛头啊，如果你今天真的要我跟他连接合体，你给我一个赛吧。然后我那时候就在岩石里面看到一条鱼困在那个石缝里面。那他就是双鱼座嘛，那我就是很慈悲的把那只鱼救下来，然后就是这样丢入海里，说不要再游回来了，对你自由了。然后后来我因为这样子，然后我自己滑了一跤就流了血，但是我那时候就告诉自己说，势必做这件事情会付出一些代价。但是呢，为了灵魂的自由，因为他这辈子就是有一个课题，就是他灵魂一直没有被人家接住，人家不懂。那就像双生如果没有连结的话，他会一直找不到那个灵魂真正想做的事的那种使命感。我也是，可能我已经过得很好很开心，可是最重要的那件事情却没有做到。就是我们可能最终又像那个星系一样，我们各自带着遗憾死掉。可是我们就是有跟佛陀发愿这件事情，我会觉得说，我们之间的连结比爱更重要，比任何的东西更重要。所以
很多东西我们一边觉察，一边提醒彼此，然后一边往前进。然后也很谢谢就接引这么多姻缘，然后也谢谢 Tommy， 也是我们的那个星际家人，然后让我们可以更了解跟大家分享这个议题。这样子，我想补充一下那个双生火焰这件事情，因为很多人会把这个双生定义成爱等于一对一的恋爱的感觉，其实没有。它双生它最原始的定义是我们是同一个灵魂分裂成两个，所以才为什么我们两个特质会这么的不一样，就因为我们原本是同一个，只是会有不一样的特性就分裂出来，所以在结合过程中确实就是会蛮痛苦的。然后一般人可能会想说，哦，我要去找我的双生火焰这样子，其实根本很多都是假双生，就是他们可能就是你的业力伴侣，或者是灵魂伴侣。因为真的双生真的非常非常的少，因为不会每个人的灵魂都分裂成两个。对，我记得我自己杰亚卡西记录啊，要有双生火焰那个课题会还蛮难的。对，像我们就是之前在星际已经经历过很大的分离，所以我们这一次才有，然后同时要两个灵性达到同一定的标准，我们才认得出来。不然我们遇到彼此可能想哦，我们就是朋友这样子，不会再多接触。对，大概就是这个概念。所以我们回到外星人这个议题，所以刚刚有说，其实现在地球上有没有到处都是啊？就是已经很普遍了吗？很普遍了，因为你自己打开那个灵性的频道，很多都在讲天狼星，或者是昴宿星，或者是亚特兰蒂斯。其实从老高小莫就开始在讲这件事情了，不是说只有今年，是一直有人在讲。那我觉得像今年2026年大火年是重新锚定的一年，它在生命灵数也是1，所以很多东西是从今年开始都要对齐。比如说像今年，你看哦 ，AI 崛起。然后机器人崛起，其实你看这些，你会觉得，真的有机器人可以替代人类吗？这确实是一个我们现在生长的世代即将发生的事。就像你20年前说手机可以上网，根本没有人会相信这样子。对，随着时代科技进步，而且我们在这个世代，我们在今年又看到，你看国际有世界大战，所以这些剧本各方面，其实我觉得我们在地球就是一个编码而已，就是我们只是在体验人类的生活，我们只是一个分子，一个电子，但是我们可以透过我们在地球的觉察到的这些课题，看到这些苦难所引发的慈悲，我们可以把这个光，我们可以让它去连接，让更多人可能透过分享。透过视频去找回灵魂真正想做的这种印记。那我觉得是我开始讲外星人这件事情之后，我的学生都在昨天还私讯说，很谢谢你让我找回了灵魂的自己。他们开始相信这个世界上，有各个维度，有龙族，有凤凰族，然后有一些星际家族。那这些东西其实这连接在我们的 DNA、我们的细胞里面，都是根深蒂固，深入到 DNA 跟细胞。因为我们只要是转世投胎，我们的灵魂的印记，这是做身体测试是可以测试的出来的。就是很多人，像我们昨天访问的一个朱迪网红，他一直在打仗的画面，其实都不是在地球上的。哇，对，然后补充一下，你刚刚提到 DNA 这件事情，就是应该有人讲过这个秘密啊，就是我们其实进化论这件事情是有很多疑点的，就是我们其实不是猿人这样慢慢的演化而来的，就我们其实在很早之前已经是不可考的，可能现在考古可能也找不太到，就我们的 DNA 其实是被很多的外星种族一起设计出来的。哦，是设计出来的。对，而且有些不是说是我们跟外星人。地球猿人跟外星人结合，或是基因搞来搞去，还是其实它是精美的设计出来的？它是精美被设计过的，对，所以它是要怎么讲呢？就是我们现在在其他维度有很多的星际母舰体同时停在这个地球上面，他们都在观测地球上面的发展。对，他们的意图是什么？是因为跟刚刚讲的生平有关吗？对，因为这个是一个很好看的电影，这样子，或是游戏，大家其实都在同时，你要就是很像游戏直播，很多人同时在看的感觉。对，然后像外星人就比较不会有这么多的限制性信念，像有些人会有那个道德标准，很多人类都会有。那在外星人世界，他们会觉得，每个人都是很敞开，然后爱是互相流动的。对，然后说到这个，为什么？这个 DNA 会被外星人设计这件事情，因为他们已经精通了，他们已经知道这个灵魂就是可以到处的去
很像那个阿凡达，就是传输到某个载体里面。是，对，那外星人也有分有形体跟没形体的，对，也有形体的外星人。对对，那只是在地球上面比较少见，因为他们现在觉得，地球可能还没有准备好要真的去看见这件事情。所以是那真的会有所谓的形体，它有可能在其他的维度或平行宇宙，还没有在我们这个平行宇宙出现。OK，对对对，所以它就是变成说，你是灵魂或者能量体，你可能注入到某个载体里面，然后去玩一下，然后再跑出来。他们已经熟知了这个。它的就是植入的这个过程，还有它的科技是怎么用的，所以他们其实有很多个我们所谓的转世的机器。就像是他们穿上一层外壳，然后就可以来到这是地球的感觉吗？它就是用意识的投射的概念，然后直接，比如说像我们投胎一样，到一个母体，然后它就是诞生的。这种概念。刚刚好像看到一个外星人走进来。真的吗？其实现场蛮多的外星人，真的，我好像有眼角余光看到有，因为你在讲这个讯号的时候，量子都是共振的，人类的意识就像是一个发射器一样。所以说我为什么一开始第一堂课要讲这个星际，就是我只是想要去呼唤跟我们有关的这些星际种子们，或者是说很多人都说，我从小就觉得我格格不入，尤其是像是这种00后的，他就觉得说，为什么这大部分的地球人都活得这么的制约，都活得这么的累？所以现在的地球是有2个维度的，就是有一个是旧地球，一个是新地球的维度。所以说，其实现在分裂出来的人，有些人在一个新地球的状态之下，他看到的感官维度、画面是不一样。那有些人还在旧地球，他还是靠着2元对立，或者是斗争，或者是说什么抢夺，他才会得到。现在其实显化非常的快，就是说，只要你内在是对齐了，你心口合一，你很容易去达到你要的状态，这样子。对，这个真的很重要因为内在要先对齐，不然就是。所以我自己还在经历疗愈自己的内在这个段落，所以现在的我在显化当中，但还是没有那么顺利。可是我觉得好像在这个过程，我觉得每一个人都会有一个光的印记，那一定会遇到一些挫折、痛苦，就像你看了所有的这些迪士尼的电影一样，一定会有一些灾难。有些人是天生的，有些人是中途，但是这都不要去忘记说，你有这个连接天地宇宙的能力。那其实这些外星人他们在高维度跟这些神佛一样，他们都是在联系你的，但是他们是一个高频的意识，他们不会去介入人类的思想。然后通常如果说是会去介入你的思想，那都是比较是低频的灵这样子。对，就像最近不是说那尬电都说什么外星人吗？外星人也有分啦，有好的跟不好、暗黑的。那时候我们2个相遇，就是我们的学生跟 Davis 都有看到，哇，有一个长得像章鱼哥的一个暗黑外星人，很像星际大战，对不对？然后他开始在做一些可能他会阻碍比如说会开始让我们之间的灵魂家人、星际家人产生纷争、评判、分别心。他会开始去制造一些对立，然后他会开始去连接那些可能还是在低频或旧地球的一个维度的一个人类，让他们去连接。那真正高频的这些意识、神佛、外星意识，他们是不会去主导你的，他们其实是更让你去体验这些生活跟觉察这样子。然后我觉得我从小啦，就是我对星际是非常有兴趣，我身上也都是一些星际的刺青，然后又非常喜欢美少女战士，因为美少女战士就是代表每个行星嘛，有月亮、水星、木星各方面，所以其实我从小就觉得说，我好像比较偏向是这种走星系派的这样子，对，然后开始通灵之后。我会跟各个维度的外星人、星际意识去做连接，然后我觉得他们其实也都是一个光体、一个维度，所以说很多东西，我觉得这个课程你看似好像讲外星人很飘，但是我更多的是在觉察你内在的议题，因为有很多人，不要说是外星人，他可能以前是女巫，他有曾经被猎巫时期还影响的创伤，他害怕成为自己，害怕说自己有这些感官能力，就像 Tommy， 我有解读过类似的前世，也是被女巫被烧死的。
对，所以像 Tommy 也是一个很有天赋的灵媒嘛，就是说你要多承认自己，你越承认自己，你的高灵它就会跟你越连接，因为你就是那个管道，你就是那个 WiFi。如果你自己都一个否认，你自己都说啊没有跟我无关，我收不到，或者是怎样，其实这等于是关掉了所有的连接，因为外星人他不会去强制的干涉你说你一定要跟我们连接，他会觉得说，哎，你时机未到。那些高频的外星人，只有低频的这些灵，他才会去介入，然后可能透过一些纷争，或者是说评判、批判。因为我有处理过，我也是那种驱魔大师，也有驱过什么蜥蜴人啊，很多，真的就是有很多的那种暗黑的这种星际的人。我的课程有讲大概。30几种外星人的特征，所以是很精彩。因为我当初写这个课程说，哇，我也写得出来。那对于外星人2位有没有实际接触或者是感应的体验呢？我之前有那个，因为我是催眠师嘛，所以我们之前练习的时候，确实我的很多的那个我们叫做前世回溯，都是外星人的记忆，很多都是。然后当然。因为我刚刚讲到这个，其实我们还公开讲过，就是外星人他们熟知了这个转世的机制，所以他们在进入那个转世之门的时候，他们其实会同时抓取相关的阿卡西记录到这个载体来，所以有时候你看到的前世记忆有可能不是你自己的。哦，对，这个概念应该从来没有人提过，因为我们的这个量子领域本来就是时空交叠在一起的，所以你有时候下载下来有可能不是自己的前世记忆。所以这个我来做前世催眠的时候，其实都会跟学生沟通这样子。可以理解，就是在投胎的时候，我先收集我想要哪个前世影响到现在这一世。可能这些前世不一定是这个人经历的，但是反正就凑一凑来玩玩看。对，就是抓取你相关记忆，然后投身下来，然后玩这个好玩的游戏这样子。那我自己比较常看到前世有一段我觉得蛮特别，可以跟大家分享，就是我有一次前世催眠就进到一个星际母舰里面，然后就是很有名的那个阿斯塔指挥官，对，然后就是他说，我有一次在那边工作过，对，然后所以我就有那边的记忆，然后那时候有看到其他的伙伴，像是就是带我进佛教修行的那位仁兄，他那时候也在那个飞船上，对，然后。我们就在里面参观然后就真的就是看到了我们所谓的那个转身仪，就很像那个蚁人，它不是有一个很像虫洞的东西嘛？那个机器，就它是那个无形的，比较没有形体的这些外星人通过那个门之后，就会开始进行转身仪式。它有可能是传送到地球或其他的星球。是。那还有是有形的机器人，就像阿凡达一样，他躺在那个舱里面，然后会接很多线。然后把他的意识传送到其他的星球去体验，这样子。所以其实最核心的还是玩玩看，体验看看。对啊，一切都是体验，不是吗？因为你看那个阿凡达，他也是透过一个人类的意识传导到另外一个星际星球嘛。所以说，其实我们的这个载体也或许是一个外星的意识，它传达，然后让我们在地球的体验，从出生到死亡各方面的，我们也是一个就是正在地球体验的一个可能物种啊，人类的物种这样子。然后我比较跳脱去讲这件事情，但是我觉得所有的东西都还是跟自己很有关系啦。就是说，无论你是星际的灵魂，或者是你是跟这些佛道教的灵魂连接的，都没有问题，因为其实他们本来就是现在都已经在各个不同的维度，然后回归到现在我们自己的课题、自己的生命课题、自己的情绪、自己就像 Davis 说，他可能不被接住，然后我从小就觉得我好像找到我的灵魂使命一样，每一个人都会在这一个过程中找到彼此，然后去找到你的印记这样子。所以我开这个星际课程是让大家去找回自己的一个失散的一个灵魂碎片、星际的碎片。然后我们那个水晶呢，它是可以去连接，就是很多就是星际的讯息、时空的讯息，它可以去协助去转化。那我觉得在这个时机点，很多的东西我们应该用高维的思考以及能量去做现在我们就是想要去做的事情，我觉得会更有效率。去对齐，这更重要。就好落地哦，从外星人就跑到自己的议题，又跑回自己来。因为以平行宇宙论来说，就是这些时空全部都是在同一个点上面的，只是你去连接星际，然后看似很漂亮的东西，它其实对应到你某一个深层潜意识的信念。
对，就像比如说我跟他之前就是在星际，很像那个星际特工队在到处伸张正义这样，所以我们这一世也是会有这种特质。对，他会跟我们心里的特质会很相近。那只是我们是用星际的方式来跟大家连接那个能量，他自己也是蛮像心理学的东西啊，只是现在的科学可能还没有办法解释到这么多平行宇宙的事情。对，但我们的意识就是可以穿梭在这个里面，是毋庸置疑。只是现在科学的运算可能还没有办法去证实这件事。好，那我们这集也差不多到一个尾声，那最后就请收妹两位老师来，不管是宣传课程、宣传自己的 podcast 或是任何服务都可以。OK， 好，那我先好了。我自己有另外一个 podcast 叫《老板的神秘学》，那它就是主要是在讲跟创业家或者是你们想要斜杠一些事业有关系的。那我是跟人类图老师萨德，还有紫微斗数老师那个柯林一起主持的，叫《老板的神秘学》。那我跟达威利就是一起叫做收面的这个团体，那我们主要对接的是企业方的窗口，那就给你介绍收面的部分。好，收妹呢，我觉得就是一个灵魂队长的意思，就是我们想要去呼唤更多的灵魂队友。然后，如果你觉得你的修行、你的灵性，你跟随了很多的宗教，你跟了很多老师学习，你找不到方法，你还无法翻身，你还是卡在一个可能课题上面，那收面，我觉得以我们的一个全新的姿态形态，就是我们可以去落地的方式，很轻松的方式，然后是一个娱乐方式，然后让你呢可以去觉察到，然后让你可以很轻松的去看到你现在的人生的议题。所以说来找我们上课的学生，我觉得都非常的棒，就是说我们上完课像朋友又像老师，然后每天都会去鼓励他们陪跑这件事情，我们就是会一直去很积极参与，我们会直接把自己私人赖给他们，他们就是无时无刻可以联络我们。然后我们现在已经有很多的一个就是企业端已经开始在开课，企业端的课程有现在已经开始在开课了。好特别哦，因为其实这个愿力就是发了之后，那其实讯号就开始在重新组成。那我觉得就是我这一世嘛，就跟这个宝藏熊就不可能再分离了。所以说我们定位了这个，其实从无条件的爱开始，我们要去真的要透过企业，因为企业它的影响力还是最大的，因为我们本身就有各自都是灵性老师，都有各自的灵性品牌，所以我又有透过企业的连接，它的灵性开启，它会影响到的人更大。那 Davis 跟我就是有发愿，说想要影响这个整个地球90%以上的人，然后都可以去了解真正的一个灵性的知识。然后我觉得很多的灵魂家人，如果你看到这个视频，你有感的话，可能是跟我们的灵魂有连接，欢迎跟我们联系这样子。那我有另外一个频道呢，叫你的灵魂怎么那么可爱，也是跟大叔老师，他也是来自天狼星的。对，就是只要你是一个星际家人，你第一次见面，就像我访问的阿卡莎娜老师一样，就不用多说，他就是感应得到，他就是感觉得到。那我自己在灵性圈，我有访问过印度神童，然后有访问过很多很多的大师。其实我又觉得我带着各种不同的使命来。那最终，我觉得我们还是要去看见自己的一个状态，认识自己的灵魂是谁，还有去做自己灵魂使命真正要做的事，我们才会不费此行。要做自己的使命，然后可以去发愿，把地球大家一起让它变得更好。这真的很大的爱耶。其实我觉得这不是很大的爱，是每一个人都可以有这个能力。那你可能说，我哪有这个拯救地球？我们不是要叫你拯救地球，你每天把自己活好，你把身边的人安排好，你把你的工作安排好，你把你自己安抚好。其实一切都是从自己开始，不是说我去拯救别人开始。你自己如果都没有先爱自己，你没有先安顿好自己，你怎么去让别人去帮助别人呢？所以说，所有的一切来自于你的内心。那一开始我看他很多的纠结，我会觉得说 OK， 我要去调整我的内心跟内在。有很多东西它就是一个投影跟投射，宇宙让你安排每一个人都是来自于你内心那一个就是那个阴影。如果你看不顺眼的话，那你唯有就是用一个最圆融的角度去看，你才可以放下。因为最终我们其实这个肉体也只是一个载体，一切如梦幻泡影。我们来地球就不要把这些沉重的能量再带回这个
个宇宙去了。对，那也很谢谢 Tommy 邀请我们上节目，谢谢你。不会，但等一下哦，我刚刚有收到讯息，外星人希望我们传讯。外星人希望我们传讯吗？那我觉得，如果你真的对外星的这个有兴趣的话，其实我现在感应到很多外星人，他们很积极在传送着这个各种的电波给你们。你们如果是一直有在去看一些星际的文明，或者是像亚特兰提斯，像我就是天琴座的，天琴座的一个星际种子这样子，然后它是仙女星系的，就是有很多会重叠啦，不一定是只有一个。那如果你真的有感觉到，你其实你的那个超感能力会比一般人强，你会有预感说好像有地震，就像昨天就地震来了，就是这些能力你会在今年开始会慢慢被开发，而且你开始看一些新闻的报道，一些视频，你会感受到那个频率是真实的还是虚假的，因为当你有一个外星的一个印记，你开始的内心，你会对照到你真正你想要连接的那个星系跟时空这样子。像揭秘日里面，他们也是用心电感应的方式来沟通嘛。对，所以我觉得身体跟能量的东西是骗不了人的。只有嘴巴会骗人，所以就是像我自己做身体工作，我就会蛮困扰的。就是我明明读出对方的身体是某个讯息，但他嘴巴说出来是另外一种，然后他心口不一。对，就是心口不一人其实蛮多的。那接下来新的地球期就会筛选这样的人。是对，如果一直心口不一，他可能就会慢慢的他的频率就无法提升，就会在救地球的方式生活这样子。对啊。好，我的感觉好像还有什么讯息？刚刚都讲完，对啊，没有，其实太多讯息，所以你真的对你的星际印记很有兴趣，然后赶快来找我们收面吧。谢谢大家，谢谢 Tommy。好，那我们这集就录到这边，我们还有其他集的访问，那就请大家也参考其他集喽。那老师的资讯我都会放在下面，谢谢大家看到这边，拜拜，谢谢，拜拜。